翠梅姐，你还记不记得前几年有一部电视剧很有名，叫《我们与恶的距离》？好，但是我们现在实际上感觉我们跟恶的距离到底有没有距离？我就想问这样问了。好，这个议题我现在想跟大家聊，但是我们就看看流量好了，因为据说呢，谈这个要不要废死或者是谈死刑的议题，也许很多人觉得不吃香，但我认为很重要，而且我认为一定要谈，所以我们今天一定要抓这个题目，即便流量可能会掉。好，我先打了一个预防针了。我们看到的是在死刑的定验跟在执行的部分，去年是双挂零的，所以换句话说，我们没有叫做现在是废死，但我们已经实质废死了，只是名堂还没有改。来看到是蔡英文总统上任到现在，他只有执行两个死刑案。我想要请翠梅姐帮我们讲讲这两个，尤其是翁仁贤，印象非常深刻。他是在除夕夜放火烧了全家，然后只有这两个以后，2020到现在已经近两年没有再执行死刑了。其实我们这个议题呢，不是在讨论你支不支持死刑或废死，我们在讨论的是，那这些受害者家属，他们该不该得到他们需要得到的正义？在讲这个故事之前呢，那我小小讲一下，因为我是铁粉粉丝，所以我一定要讲一下这个节目，好不好？因为过年九天我都待在家里面，然后我每天一定看这个节目，叫《老 Z 调查线》，哇，是中天的节目，是，然后。你知道吗？这里面啊，几乎就是每一则故事大概都有90万或60几万的流量。我身边的朋友也都是老 Z 调查线的这个忠实粉丝。因为这个节目当中呢，尤其是开场白就说了，正义或许会迟到，但是他不会不来。对，他会提到正义这件事情。然后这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故事。我小小讲其中一个故事，跟今天我们要讲这个事情有关，是好多的例子。在这个老 Z 调查线里面，他会提到说，当时这个加害者是怎么样去把这个人杀了，然后整个过程好怎么样怎么样怎样。你看到最后，你都会觉得非常愤怒。但是很奇怪的是呢，这个加害者的权利一直受到保障，那这个受害者家属的心情呢，有多少人身心破碎？我讲一个例子，是新竹有一个少女，她其实呢很孤单，是一个单亲家庭的孩子，年纪很小。然后他是因为跟这个他的朋友吵架，朋友的男朋友就来修理他，就把他带到了一个比较偏僻的地方，几个男生呢就开始对他拳打脚踢，拳打脚踢之后轮流性侵他，性侵他之后再凌虐他，让他半死不活之后，这群人就跑去 KTV 唱歌，等到他们回来的时候又再度凌虐这个孩子，这个孩子最后被他们凌虐致死，咽下最后一口气之后呢，这一群人再把这个少女就这样烧死，烧死在那个山边。主嫌呢叫林春雄，又有一个绰号叫冥王。这个案子很快就破案了，破案之后呢，林春雄被判好几个死刑，死刑死刑死刑，到最后呢又有教化之可能了，最后是无期徒刑。但是各位知道吗？你知道这个女孩的爸爸会觉得那无期徒刑，那他的孩子死得这么悲惨，有谁会去想到这个孩子孤苦无依的被凌虐在山上呢？然后最后的一个结局是去年的十月发生一件事情，是这个林春雄冥王被判无期徒刑，大家都知道嘛，执行个十几年大概就会出来，对不对？冥王在监狱里面突然就没有再醒过来了，他死了，然后呢可能是心肌梗塞。但是很多人就讲说，没办法，既然你们不执行这个死刑，不能给这个小女孩一个公道，这个小女孩就去跟玉皇大帝呢请了一个黑令旗，就自己来想办法执行死刑了。不好意思，可能很多粉丝会说，啊，我怎么会讲到这里？我是要讲一个心情跟这些受害者家属的愤怒。那我们提到蔡英文上任之后呢，他就执行过这两次死刑之后，这几年的确完全没有了。那李鸿基，我对他这个故事印象深刻，是因为跟我们妇女朋友有关。对，家暴。这个男人真的坏透了，这不只是渣，这太过分了。他太太跟他离婚，太太带了两个孩子，两个小女孩要去上幼稚园。那个影片我到现在我都是噩梦连连。他这个李鸿基早上开了一辆车到幼稚园，去抢他太太手上的孩子，然后拿刀把他太太戳死，然后把孩子抢回来，抢过来，他抢了他的大女儿。然后把大女儿就载走了，烧炭，女儿死了，他没死。
这有天理吗？嗯，这种事情，这里我觉得我们今天这个主题不是在讨论说你赞不赞成死刑啊，或废死什么的，不是谈学理，我纯粹跟大家分享故事。可能你会觉得这跟我们好像没有太大的关系，很难说啊。我们每个人生活当中，朋友也可能遇到这样的状况。李鸿基，然后刚翁仁贤已经提到，过年的时候烧死家里六个人，然后他没有教化，可能是为什么呢？他没有悔意。法官每一次问他，他从来没有说他后悔。对，他唯一说，唯一对不起的是觉得对他妈妈的看护觉得对不起，还不是妈妈、哦？那你就夸张了。真的你就夸张了，像这样的人怎么可能有教化可能？可是这么长的时间以后，我们没有再执行死刑了，但是还有很多的其实已经判死刑的这些所谓的受刑人还在等待执行、嗯、对，但是他的权益不是我现在关心的。对，我关心的是什么？是我刚刚讲的那个被丢在荒山的小孩，那他的家人呢？还有前阵子不是有好几个争议的案件，台大的宅王把 女朋友用这么多刀砍死，你要去想象，去想他的家属怎么办？那他的家属等的就是一个给他一个迟来的正义啊！他不论等多久，他一定要等到这一天。可是你知道吗？有多少的家属？我是经过在过年的时候看了老日调查线，真的很谢谢这节目。有多少的家属是在最后很绝望的时候，可能爸爸妈妈或他们亲友都已经离开这个世界？嗯。他等不到一个最后的一个公平的待遇，那怎么办呢？我先问大家，这是一个值得大家去深思的一个课题。对，其实刚刚这个上面也讲到了，让我觉得最有感，而且我也很心痛，就是你刚刚讲到家人已经不在是谁，就是台铁的杀警案嘛，在嘉义的，就爸爸一直在等等那所谓的迟来的正义。就后来爸爸过世了，这也是让人觉得很心痛。那我们刚看到这个网友斗内游仲邦说，因为老 Z 被盛梅姐点名了，该请饮料了吧？哦、然后这个吐司的斗内就说，这个 GT Dim 中天有水准的观众是不会洗版的，请自制。也感谢何先生的斗内说，给我当一天的法务部长，我来执行全部的死刑。青华哥，我问一下，近两年没有执行死刑，不代表我们的台湾社会变得比较平静哎、欸？而是他们去做实质废死嘛、嗯？蔡清祥也说啦、啊，我要逐步的废除死刑的方向来推动啊。我觉得几个层面，第一个就是说，你当了法务部长，你就要做你法定的一个这个权利哦，该做你该做的事情，不能因为你自己个人的一个好恶，所以就不执行你自己这个法律上所授予的职权。这第一个。第二个，我记得我过去在国民党智库服务的时候，我们做了很多次的民调，其实我们做出来的结果都是全国的民众还是多数反对废除死刑的。为什么？就如同刚刚盛美姐讲的，我们没有错，我们要讲求这个加害者，他虽然犯了错，他要有一定他受刑人，他要有一定他权利的保障，没有错。可是我们要重视到受害者跟受害者家属的权益，这两个都应该要被重视哦。好，那我想回头过来讲，所以我们讲这个死刑的问题，这已经是很末端的事情。我想我们再把事情往前面推一点，我觉得我们在全国的治安的环境上面，还有我们这样如何让社会的边缘人能够有一个社会安全网把它扶持起来，我觉得还是要从前面的治安能够增加我们的治安，还有我们要透过一个比较好的社会边缘网，让这些比较在想要犯罪的这种边缘人，他在犯罪之前，他要觉得他自己还有一线希望，不是那么绝望的。我觉得在前端我们还有太多的这个努力的空间。还有我想强调就是说，其实我们这几年呢、喔，就是说我们刚刚提到这个主管物价的官员跟民众距离太远，我也想讲啊，我们在主管法务的官员，我们的法官是不是你也离社会的观感太远？我举三个例子好了。这个大叔都有听过，明明这人罪大恶极被判了死刑，过几年怎么改判无期徒刑，这是一种太阳，对不对？第二个就是刚刚我们提到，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刚盛美姐讲到，法官跟你讲说他有这个受教化的可能性，他就又可以逃过的这个极刑。还有一种大家都记得，最近很常见，就是他去受一个这个精神的鉴定，你好像有这个精神方面的疾病，所以可以逃过死刑。我当然觉得这些东西可以留待社会的专家跟各界讨论。我想讲就是说，我刚刚讲这三个东西已经在人民心中普遍的造成，就是你只要穷凶恶极犯了一个错，你只要上述三种理由，你就可以不用付出你该有的代价。我觉得这是全国的民众心中一个非常大的疑惑。我觉得这些法务的官员、法务的专家还有法官，我觉得你们真的好好的认真的正视这几个问题，因为这样的问题已经在人民的心中留下了非常大的阴影，这样会让我们整个司法体系对人民失去信心，这会危害到我们国家整个司法体系的健全。我真的觉得你们这些法界专业人士，你真的好好的讨论到一下这个问题。还有我最后想讲就是说，我们这几年我们的官员听到这些重大刑案，只会讲说我们震怒要彻查，
啊，我想请问一下，到现在为止，很多的案件一再发生，我觉得我们的观点是，出了事情之后，你表示你的愤怒，让大家感觉你好像很严肃的面对，可是完全不是这样子。刚刚讲的所有事情还是一再的发生，所以我觉得面对这样的一个这个 face 不 face 的问题，我真的觉得值得我们这些全国民众，还特别是这些法律的专业人士，你真的要好好来面对目前这样一个机制所产生的漏洞。立刻订阅中天电视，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中天新闻不会消失，只会更强大。